选手来自加拿大多伦多赛区，叫做王诗露。我们来连线诗露。你好，诗露。主持人好，大家好，各位评委老师，我是来自加拿大多伦多赛区的选手王诗露。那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一首改编的《女人花》。好，请开始你的演唱。这一首改编版的《女人花》，其实我更喜欢你这一个版本，因为比起原版的哀怨和忧伤，你这一版本充满了自信和独立，还有对不同的女性的美的欣赏，我特别的喜欢。谢谢你把它带到了我们水立方杯的舞台上，我们一起来听一听王丽芬老师的点评。诗露好，我也特别同意主持人的观点，这个版本我也喜欢。我都已经对你的下一首参赛作品有了期待了，因为我们在对复赛的时候带来一首改编版的《夜来香》，那我们进入到对半决赛的时候，这首《女人花》。生活当中，你的工作
积淀了，帮助你学习了，呈现了，锻炼了，所以有今天舞台的绽放。那么在水立方平台呢，有更多的网友和观众能够聆听和欣赏诗璐这么美妙的歌声，而且非常有创意，所以我们需要不同的平台。当然在你生活的区域里面，你的好朋友也喜欢你的歌唱，也有你的崇拜者，是不是？但是走入到我们，是的，走入到我们水立方这个平台，会圈粉无数哦，哇，你会成为一个网红，哈哈哈。所以我非常期待你决赛的另外一首改编版的，应该是这样是吗？太好了，非常非常的期待，谢谢，谢谢诗璐，谢谢您，谢谢老师。谢谢王丽芬老师的点评，我们也再一次感谢王诗璐带来的歌曲演唱，来看一下。